大家好，我是老高，今天带给大家一个完整教程，仅用一个 AI 工具制作3D 数字人解说古诗词，开启流量密码。喜欢的话，请大家看到最后，并且给个订阅、点赞加666。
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今天我要为大家讲述我的作品《静夜思》背后的故事。那是一个宁静的夜晚，我独自一人在异乡的客栈里，窗外是一轮明月高悬，望着那明亮的月光，我不禁想起了远方的故乡和亲人，心中涌起了无尽的思念之情。但我并没有被这思念压垮，而是将其化作力量。在这寂静的夜晚，我提笔写下这首诗，试图将这份思念和力量寄托于字里行间。我希望这首诗不仅能够传达出我对故乡和亲人的深深思念，更能够激励每一个身处困境的人勇敢追寻自己的梦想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。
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今夜我要与大家分享我创作的这首《静夜思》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每当我吟诵这句诗，仿佛又回到了那个寂静的夜晚。那时我身处异乡，月色如水洒在我的床前，那一片明亮的月光让我误以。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最后，请大家给个订阅、点赞加666。